西丰县，我们家呢是农村的，大家不要嫌弃哈。你家房子那么烂，还好意思开直播？关。那房子烂又怎么样嘛？房子烂呢，我们又没要饭，对不对？那哥哥姐姐们、叔叔阿姨们，你们接下来想看谁跳？想看我和老公跳的，你们扣个1；想看老公和妹妹跳的，你们扣个2哈。姐姐们，我洗一个脸哦，洗个脸呢，我们就开始跳。这个手晒黑了又有什么关系嘛？只要心不黑就行了，只要我们这个心是红的就行了。在我这个手晒黑了。有什么办法嘛？你看，你就直接这样拉下来，这样遮住，不就看不见了吗？对不对？脸白就行了嘛，在乎那么多干什么？好啦，姐姐们，我呢去换衣服，我让我老公呢出来给你们打个招呼，让我妹妹呢过来给你们打个招呼，我去把衣服换上，我们就跳舞了。妹妹，过来给我直播间的姐姐们打个招呼，我去换衣服去啊。Hello， 直播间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，大家下午好。我呢就是小蔡的妹妹，我是04年的，属猴的。今年呢，马上就满22岁了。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，你们都是来自哪里的呀？有没有我们贵州的老乡啊？欢迎直播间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，有时间了来贵州旅游，可以来我们家做客哈。我杀鸡杀鸭，做腊肉蒸香肠，招待你们，好不好呀？你杀鸡杀鸭的话，直播间7000多个人，你要摆好几桌。没事的，来嘛。来，只不过呢，有的人呢，他吃不习惯的，这个呢倒是正常的。小蔡，你去干活手也要用点防晒霜，要不然到时候你晒黑了，你老公肯定嫌弃你。他不会嫌弃我的，姐姐。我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开始跳舞了。你看，这个呢是我们少数民族的衣服，我家呢是侗族的。姐姐们，接下来你们想看谁跳？想看我和老公跳的，你们扣个1；想看老公和妹妹跳的，你们扣个2；想看我们跳双人舞的，扣3；想看跳抱腰舞的，扣4哈。来，接下来我们就跳舞了。我要和妹妹跳抱腰舞。涂一下这个防晒霜啊，姐姐们。你穿这一套衣服，待会儿你整脏了，洗不干净哈。这个衣服是盛装，我跟你说。真的是，你抹的这个是什么东西呀？防晒霜，姐姐，你看嘛，我手呢晒黑了，我的脸呢没有晒黑，就是因为我涂防晒霜。如果我不涂防晒霜的话呢，我就会晒黑，姐姐们。所以到时候如果你们来我们家做客的话，你们就不认识小蔡了。快点啊，老公！快点出来给我直播间的姐姐们打个招呼了，快点来呢，给他们打个招呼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开始跳舞了哈，姐姐们。小蔡，你看你的脸抹了防晒霜都没晒黑，手一定也要抹防晒霜。姐姐们手呢不用抹了，是那个手呢，它是养家糊口的手，有什么魔法嘛，对不对？来跳舞了，姐姐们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开始给咱们直播间的姐姐们带来舞蹈哈，哥哥姐姐们、叔叔阿姨们，我的帽子来，妹妹给我找一下我的帽子。我们呢就开始给他们带来舞蹈，我涂一个口红哈，口红呢？人家接下来我和妹妹跳抱腰舞，音乐都下载到78%了。涂口红哦，姐姐们。音乐都下载到78%了。你怎么能和妹妹跳嘛？人家和妹妹跳好看，你懂都不懂？你不害臊啊？你和妹妹跳？不行，我等妹妹。哎。我找我帽子出来，我们就开始跳舞了哈。你和妹妹跳的话，要被人家笑的，听到没有？你不能和妹妹跳。什么防晒霜啊？给我看一下，你用的那个是什么防晒？来嘛，给你看一下那个防晒霜哈，哥哥姐姐们、叔叔阿姨们，你们看嘛，我用的呢就是这个防晒霜。这个防晒霜呢，它是这样的，瓶子呢是这样，博兰梦的美白隔离防晒乳哦，拿这个给你们看。防晒霜呢，它是英国欧赫科技集团有限公司博兰梦的防晒霜，姐姐们，这个防晒霜呢，它是50倍加的高倍防晒 ，PA 3个加，可以防晒紫外线12个半小时，而且姐姐们，这个防晒霜它还有 PAC 中中国人民保险承保。刚刚不是好多姐姐们都说吗？我妈妈脸上斑斑点点那么多，怎么现在没有斑点了？我妈妈呢，就是用了这个防晒霜了之后，脸上斑斑点点变少的，姐姐们，你们自己去截图哈，姐姐们，你们自己截图。好了，我们跳舞了。妹妹，快找道具来跳舞了。我把裙子穿上呢，我们呢就开始给你们带来舞蹈了。老公，你重新下载音乐，不要下载你。人家我和妹妹跳抱腰舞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开始跳舞了哈，姐姐们。还有跳黄梅戏了吗？小蔡防晒霜我去年去三亚旅游用了都没晒黑，确实很好用。你这个防晒霜我们都觉得不油，很舒服，是吧，姐姐？因为我们家这个防晒霜呢，它是高倍防晒的同时，还可以美白亮白我们的皮肤，
而且可以防止紫外线把皮肤晒黑，能够隔离紫外线对我们皮肤造成的伤害，所以你用了一点都不会晒黑，用出来非常非常好。来，接下来呢就开始跳舞了哈，哎呦太热了，我把这个汗水呢擦一下哦，姐姐们，我把眉毛画一下就开始给你们带来舞蹈了。我也用过你这个防晒霜的，我今年都有58岁啦，我用了脸上斑点都变少了，他们问我在哪里买的，特别好用，是吗姐姐？哇塞，真的嘞，你看这个呢是小蔡的妈妈，姐姐们。这个呢是小蔡的妈妈，哥哥姐姐们、叔叔阿姨们，我妈呢今年呢也有50岁了，你看我妈妈以前呢脸上